你有没有发现一件奇怪的事？越清醒、越有边界、越理智的人，越容易被人说你怎么变得这么难相处？不是质问，而是带着困惑和不满的评价。你心里开始自我怀疑：是我变得尖锐了吗？是我太挑剔了吗？我天生就难相处吗？但现实是残酷的啊！越想解释，越被误解；越想维系关系，越感疲惫；越想迎合，越迷失自我。你要警惕的不是自己变了，而是一个更重要的事实。先别急着给自己贴标签，也不用急着证明自己。你要明白，清醒的人总会比别人先被误解。你可能已经退出了长期消耗你的旧系统，而这条视频会帮你确认一件事：你不是在失去关系，你是在升级位置。案例：小顾以前是那种下班了消息一来就接，明明不重要，也怕不合群。他不是不知道累，他只是更怕被说难相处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开始说不。老板第一次沉默，同事私下嘀咕：你怎么变了？那3个月并不好过，但慢慢的他发现，时间回来了，工作被认真对待，没人再随便把烂事丢给他。尊重不是解释换来的，是你不再随叫随到之后，系统重新给你的定价。第一段残酷真相：关系从来不是靠理解维持的。很多人被灌输一个错误观念：只要我足够善良，足够体贴，会换位思考，关系就会稳定。但现实恰恰相反，大多数关系的稳定不来自理解，而来自系统匹配。你在关系系统中的默认角色往往是你来体谅，你来退让，你来兜底，你来避免冲突。你越稳定，系统越省事。你不是被珍惜，你是被依赖，被默认，被使唤。当你开始升级，不再自动补位，不再提前消化别人的情绪，不再为了别不开心而牺牲自己，系统的第一反应一定不是理解，而是排斥。不是因为你变了，而是不再轻易被使唤了。第二段：为什么你一升级关系就开始翻车？职场加班文化不是勤奋，是系统绑架。老板习惯你随时接任务，无论临时还是下班。当你第一次婉拒时，没人正面指责你，但你能明显感觉气氛变了。有人小声议论他是不是不够靠谱，现在怎么这么计较？你心里会不舒服，甚至动摇。但几个月后，你发现3件事发生了变化：一、时间开始变得可控；二、不再被随意消耗；三、价值开始被认真评估。系统不会尊重随叫随到的人，只会尊重有边界的人。友情点赞文化正在偷走你的精力。友情并非建立在理解，而是你会一直配合气氛吗？减少点赞、附和无意义互动后，一定会有人冷淡你。随之而来的是3件事：一、注意力回来了；二、心理空间变大了；三、区分热闹和连接，留下来的关系更真实。家庭，你不再兜底，才有真正的亲密，不再包办家庭琐事最先出现的指责。你怎么变冷了？不懂事，但时间会证明。边界清晰后，冲突减少，责任重新分配。亲密不靠牺牲维持，长期亲密从来不是靠一个人硬撑。恋爱随叫随到是慢性失衡，关系走向疲惫不是因为不爱，而是角色不对等。当你开始表达需求，明确底线，争执会短期增加。能升级的关系会进入新阶段，尊重协商，边界清晰。不能升级的关系本来就不该靠消耗维持。第3段心理学解析：为什么清醒会引发别人的不安？从心理学角度看，别人对你的变化感到不适，通常源自3种本能反应：一、系统不稳定会引发情绪紧张；二、关系出现变量会触发控制焦虑；三、行为不再可预测会被快速贴标签。你会听到你变了，你不好相处了，现在很难沟通。重点来了，他们不是讨厌你，而是不适应你不再自动配合他们的旧系统。第4段：你不是难相处，你只是有边界。你不是情绪化，你是在升级自己的边界系统。大多数人一生都活在妥协里。算了，别让关系尴尬，忍一下就过去了，随便吧，我也习惯了。而你开始明白，长期位置比短期好感更重要。这不是冷漠，这是成熟，是成长带来的清醒。第5段：
6个可立刻升级的动作。动作1：情绪减速器，遇到让你生气的事情，停3秒观察身体反应，问这个回应是短期舒服还是长期位置，选择最利于长期利益的行动。情绪不是敌人，而是信号。动作2：身份优先法，任何关系里先问3年后的我还需要维持这种相处模式吗？如果答案是否定的，提前出现摩擦，那是在保护长期身份。动作3：关系抽离视角，冲突出现时切换视角，这个行为对对方来说在维护什么？瞬间清醒，情绪下降。动作4：关系筛选而非修复，不是所有关系都值得修复，不再自动补位时，留下的是尊重，离开的是消耗。这不是无情，是系统升级。动作5：长期系统校准，定期回顾行为模式，标记符合升级系统的行为，修正旧习惯，实现每月微进化。真正的强者不怕翻车，怕的是翻车后停滞不前。动作6：社交舆论防护，不盲目点赞评论，识别旧系统信号，避免被舆论绑架。社交自由从学会识别系统和拒绝无效消耗开始。当别人试图用舆论点赞或言语牵动你的情绪时，你不再随波逐流，你的注意力和心理空间重新回到自己的掌控中。真正的自由不是离开关系，而是你不再被关系吞掉。第6段升级后最先失去的关系。你越清醒越独立，越有边界，就越容易触发旧系统的警报。初期一定会有人指责、抱怨、冷落你，这不是失败，也不是你做错了什么，而是你要看清一件事：摩擦不是奖励，是你拒绝被使唤所必须付出的成本。被误解不是荣耀，而是你不再讨好的副作用。系统不会奖励随波逐流的人，只会回馈敢于掌控自己位置的人。换个你必须接受的现实角度看这些事，在公司不再附和低价值议题，你失去的是短期好感，换来的是长期判断权。在家庭中表达界限，你承受的是被误解，避免的是一辈子的情绪透支。在朋友圈拒绝无意社交，你放弃的是热闹，留下的是能一起走远的人。升级从来不是奖励机制，而是一场你愿不愿意付出代价的选择。第7段，边界决定人生。升级不只是心理学概念，它直接影响你的财富、时间、精力和自由。当你学会拒绝无效消耗，拥抱高价值连接，明确长期身份，你会发现工作更高效，关系更真实，财富更稳固，自由更清晰。你不跟随旧系统，才能掌控未来的财富和自由。如果这句话戳中你，那你已经不是旧系统里的人了。你不是难相处，你是在进化。你正在从好使唤的那个人走向有位置的人。如果你也曾因为设立边界被说过遍了难相处，点个赞，让系统知道清醒的人不止你一个。今天的你更像好使唤的人，还是有位置的人？在评论里告诉我你的选择，并分享一次你最近说不的经历。关注觉醒思维，我们不教你讨好世界，只教你如何不被旧系统消耗，如何升级自己的价值和自由。下集预告：不再讨好别人，掌控你的界限。我们会拆解为什么越不讨好，你在关系、职场和财富中的位置反而越稳。